Hello， 我是阿怪，又到了每周星期一的手机电玩新闻报啦。那让我们看一下本周有什么游戏上市吧。中华网龙首款元宇宙三国 MMO 回合制手机游戏新作《吞食天地多元宇宙》在本周上市啊。游戏是一款全新的故事篇章，由巴豆耀武将领军穿越时空，与玩家一起玩转多元宇宙。游戏中玩家将可以选择四种属性，地是攻击扰乱，水是辅助恢复，或是强大的攻击特技，风是多元的状态攻击。一开始进入游戏之后，莫名其妙会传送到巴豆妖的新世界。游戏的玩法是回合制，玩家可以控制本身的角色，也能够透过捕抓来获得可爱的巴豆妖。除了巴豆妖武将参战之外，三国武将的灵魂也可以加入助战，而玩家将可以在大地图上探索，随着三国故事翱翔其中。整体的游戏内容和以前一样非常怀旧。纯白和弦是一款歌剧少女养成的 look like 冒险手机游戏，是以冒险名著的歌剧作品作为背景，打造出由旋律构成的奇幻世界。然而浓雾环绕着打炉边缘，诞生了名为乐宴的魔物，玩家将作为演奏秩序的指挥家，将带领使用旋律力量的少女一同踏上寻找创世大乐章的旅途。游戏是卡牌类型的玩法，玩家将可以消耗中间的灵感值，就可以使用技能卡牌。不过技能卡牌最多只有4张，要在使用之后才会又随机产生一张。在战斗中都具有非常高的随机要素，包含了突发的遭遇事件或者是 look like 元素。除了这些之外，在战斗部分也有分物理伤害或是魔法伤害。另外再加上每位角色都有不同的职业之分，输出成伤型、魔法攻击型、辅助减伤型，在完成特定条件之后还可以触发特定的被动天赋，让战斗上面变得非常丰富。想要通关的话，不再是无脑的战力碾压，而是针对关卡特性掌握度还有精准的判断将成为制胜关键。独立游戏开发团队发行的动作游戏《勇敢的哈克》在本周上市。游戏是一款融合了银河战士、恶魔城元素的末日废土中动作游戏，玩家需要利用多功能能量钩爪组合出独特特技，并用灵活的走位还有绝妙的出招时机破解层层谜题，并在不断的探索中挖掘这个世界的最后真相。游戏的玩法是动作类型，一开始只有简单的过人物而已，而随着后期得到钩爪之后，难度就直线上升了。玩家需要搭配环境互动还有能量钩爪的使用来闪避敌人，并且破解机关，搭配主角后续获得的骇客技能，进而组合出各种不同的玩法。充满末日废土的世界元素，同时搭配了独特的光影效果、特效、音乐，营造出场景氛围。无论是阴暗的雨景、未来感的城市，还有荒废的地底遗迹，将带给你与众不同的游玩氛围体验。由 Yoho Game 推出的首款古堡级文物卡牌手机游戏《极真物语》，游戏是以经典文物作为游戏的核心，将古文物打造成专属的精致形象。玩家将化身雨灵族能够互相感应的雨灵师，守护文明的荟萃。游戏采用的是半即时制战斗，玩家可以自行掌握时机，释放灵气的专属绝招。而除了主线剧情的推进，游戏还精心打造了14种多元的特色玩法。经典的 PVE 场景，还有结合文化的即时问答，打造出多达50种气灵、冰灵、苏灵、月灵各具特色以及优势。为了让玩家增加共鸣，更加入了台湾版限定的在地化角色东坡肉行石，只要预约就可以直接获得喽。织梦森林是一款异世界模拟养成社交的手机游戏，玩家将作为不靠谱班长老召唤而来，将成为这边的村长，开启神秘的异世界种田生活。游戏的玩法是社交养成，一开始玩家可以种植蔬菜水果，就可以透过交易来获得金钱，也可以学习到技能食之沙漏，这个技能是可以将食物培养时间加速。而玩家在种植蔬果的时候，还可以安排小精灵来帮忙种植，收成的速度也会比较快。而随着故事的发展，还能学习到稻禾镰刀，这是可以用来清理树枝还有藤蔓，就可以利用这个方法来加大自己的家园。平常都会以高角度的视野进行游玩，而进入到房子之后，就会恢复成 3D 的模式，还有更多的游玩方式。期望游戏中的妖精还有治愈系的村庄环境，能够让玩家卸下现实的生活疲惫，回归到游戏最初的快乐。世界系美学 MMO 仙侠手机游戏《云飞轮回》也在本周上市，更公开了游戏代言人为刘品言。游戏中共有4种职业：苍蓝、神乐、道灵、无量。游戏采用的是45度角的游玩方式，游戏玩法就是那样啦，跟大家想象的都差不多，反正就是今年一定。虽然画质上面也是有所进步啦，不过一样也是会有宠物还有变身系统，接下来就是一直跑图的玩法，有兴趣观众再看看喽。
涂鸦派对喷射战斗我最夯，是一款 Q 版的 3D 风格 FPS 类游戏，画面轻松活泼，以未来主题还有嘻哈潮流为主要的风格，每局大概约3分钟，只要20秒就可以即时开战。游戏操作非常简单，左边为角色的移动方向摇杆，右边为枪械的射击方向摇杆，玩家将可以使用涂鸦喷墨来攻击对方，当本身没有弹药的时候，也可以隐藏在自己的涂鸦墨水区中来补充能量还有血量，关键的时候还可以使用自己的专属技能来做攻击。整个游戏的过程非常紧凑刺激，玩家也可以透过转蛋还有看影片的方式来取得道具还有人物。游戏中充满多样的人物可以使用，也有很多的技能装备，将带给玩家前所未的成就感还有快感哦。队长小翼王牌对决是由高桥洋一所著作的同名动画作品《足球小将》的正版授权多人在线足球手机竞技游戏，延续了动画的经典设定，成为热血情感的感动瞬间。游戏围绕着酷炫的必杀技还有多种模式玩法，为玩家带来多方位的互动体验，同时再现原作的经典热血对决。游戏是一款竞技游戏，在游戏中玩家将可以使用短传、长传、射门等动作，而在跑步的时候还可以带球冲撞，最后就可以使用动漫里面的绝招猛虎射门，也会有对手守门的动画去展现。在防守的时候也可以使用抢断、跟防、铲球，也能使用猛虎掠夺技能。而在游戏中比较有趣的地方就是天赋系统，有点像灌篮高手那样，玩家可以培养多方面的天赋方向，分别是射门、传球、铲球，也可以搭配本身的前锋、中锋的位置，拥有很多种的搭配玩法。一开始的比赛会比较简单一些，就是5对5的小型比赛，而到后面正式排位赛之后，就会有11人的正式比赛，整体就变得比较有趣一些。游戏从操作模式、镜头角度、球员动作、技能表现各方面，各种名场景能透过游戏的高清画面重温儿时的热血足球梦。青岛互娱代理港漫教父黄一郎首次担任游戏顾问的正宗港版卡牌手机游戏《春秋战雄》正式展开了事前登陆，由一流的团队打造，将漫画中震撼夺目的巅峰对决都栩栩如真的在游戏中呈现。你将进入春秋时代的武侠世界，在诡异邪派莫道的手中拯救九州。日本阴阳师题材的 RPG 手游《决战阴阳师》正式宣布在双平台展开了事前登陆活动。拥有极独特的世界观设定，颠覆玩家们对阴阳师的传统认知。游戏中的阴阳师安倍晴明化身为反派，而你则是作为救世主被召唤到妖怪们的安居之所缓妖界，与同伴们一起并肩作战。那在下礼拜有什么有趣或是值得期待的手机游戏上市呢？由乐平方移动数位代理的《魔宫天下》为局宣布突破100万预约人次，并公告将于12月27号双平台正式上线，也找到了台资源等多位艺人担任游戏的代言人。游戏应该是策略型的国战类型玩法，以建设养成策略为主的三国游戏，有兴趣观众再等等看咯。以上就是本周的手机电玩新闻报啦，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给我，喜欢的观众帮着点个赞订阅一下，也麻烦开启小铃铛啊。我是亚文搞怪小怪，我们下集再见啦，拜拜。